乡亲啊，大家平安，大家平安。我是曾妙宏张教授吼，电机博士啊，今仔日来遮谈咱乡亲交换知识啊，交换什么知识呢？来呀、啊，黑德来，一生都在说谎的女人踹门啦、啊。今天我们从国小毕业的唐凤任职数位发展部的部长，看执政党是如何制造高知识专业能力的失业率啊。真的是知识无用论啊。今天有乡亲来给他看，来给他说唐凤他不是国中毕业，他是国小毕业，他是国中毕业，夭壽啊！数位发展部，咱很听，就是代表一种高科技的能力呢。今嘛，咱社会上要找迄个国小毕业、国中没毕业，有啦，找无呢？啊，唐凤就是这种人，迄叫百万中取一啊，连国中毕业证书都没有，国中毕业而已啦。啊，来担任全台湾最 top、最尖端科技的部长啊，你看嘛。啊，真正天地颠倒下，来啊，黑德来，一生都在说谎的女人踹门啊！今天我们从国小毕业的唐凤，任职数位发展部的部长，看执政党是如何制造高知识专业能力的失业率啊！真正踹门心态是恁爸就是安尼啦。知识无用论啦、啊，我不用读到 LSE， 恁爸考研究所有没有证书？博士用骗的，恁爸就有才调这个总统，就我得了骗啊博士，骗啊总统。所以讲读册无山小路用，知识无用论。恁爸唐凤才国小毕业，他国中毕业，恁爸啊派伊去做数位科技发展部，听了知影这是高级科技、尖端科技，恁爸就是给恁台湾人献嘴皮，啊啦，只要能够骗恁爸就叫一个国小毕业的来当数位科技发展部，数位科技发展部是咧偌伟大，恁爸叫一个国校毕业的来做，所以讲我这个电机博士看了所以讲有乡亲来甲我讲。张教授啊，你去讲迄个唐凤迄个笨蛇感觉我讲我唔是讲伊是笨蛇啊，伊笨蛇还是咱台湾，我是因为他所握了200多亿的每年的预算呢，他所握200多亿的预算，他不接受社会检验行吗？而且关键了他个电机不顺真的是觉得说你怎么会把一个数位科技发展部叫一个国小毕业的人，他连国中的毕业证书你写最好人别看嘛，夭壽啊！知识无用论，读书无用论，恁爸就是要把台湾把你变到让你乱七八糟，不你是要怎？夭壽啊！这真的快查起来了，我就说慈禧太后在世，武则天在世，他也不敢这样干啦。但是你在一世纪台湾就是被这样干的，夭壽啊，他妈的，好 ，OK， 好，我讲了，如果数位科技发展部啦，是一个专业的博士来进场的话，我讲一天了，他的编制上600个人，他至少引进了100个博士啊，听有无？因为阮博士跟博士的官多都了解到在尖端科技上，甚至元宇宙上面，我们我们都可以找到非常专业 top 的专业的博士啊。啊，我讲啊，即马咱全国失业的 part time job 的，就是兼任的各大学的教授、副教授，甚至于博士，7800几个，你去问教育部。各大学里面的兼任教授算起来拢共7800几个，全部拢是兼任的。他们找不到专任的，
找不到专任的，为什么？哎、欸，啊，所以说哈、哦，所以说啊，当这些专业的博士、高等的知识分子为什么会失业？啊，就是哈、哦，像蔡英文这种啊，任用一个国小毕业来当那个数位发展部的部长，如果数位发展部的部长他任用了一个博士。任用了一个博士，那这个博士、哦、知道他在哪个专业领域是我数位发展部未来要发展的，我缺这个人力，我就去拜托在哎，金马兰过来哈、哦，我这一个常春藤的很知名的电脑博士呢，过来台湾呢，无法多发挥专长，这个 part time 假啊，甚至我要袂吼，我好朋友吼、哦，打电话讲吼。博士啦，正大的博士啦，讲走去卖鸡排啦。我讲哎呀，是啊，我跟你讲，现在哈，真的叫蔡英文变一个哈，读博士无效啦，知识无用论啦，所以说哦，妖孽当道啦，黄钟毁去，瓦釜雷鸣啦，全国7800的博士哦，会造成7800个失业博士去兼课。从台北、台中、台南、高雄这样一路兼再回去，啊，这个才艰苦，啊，一个月赚无5万块呢，啊，看我比亚德，啊，就是，哎、欸，啊，这个人哈、哦、非常专业、非常尖端技术的数位科技发展部，您别就别找人家破事，人家破事太厉害，您别无咧念头，我是假破事呢，所以讲您别叫一个国华比亚德，国华比亚唐凤，哎、欸、啊，哎、欸，乡亲啊，咱唔忙开玩笑。这个事实就是在发生在台湾、啊、所以空哈，但只不过讲一个较实在啦。我一个好朋友啊，王思启博士，还是哈马星高雄郭山哈马星的人啦。他是一个哈博士，而且他在美国的政府单位 Pentagon 就是。国防部五角大厦任职至少10年、20年、30年，哎、欸，他是一个非常专业，而且非常哈、哦，台湾人啊，台湾人啊，伊吼、哦、想要倒来台湾任教啊，但是哈、哦，他在美国所有的经验，三四十年的，已经嘛已经伊去美国50冬啊啦，哦，啊，伊已经是最专业的博士，哎、欸，他甚至于。获得当年博士论文的哈，全美的哈前三名、前五名的，他的论文的专业性被美国的人力公司、美国的政府的那个的政美国政府哈评定了在前面，所以说他去外面找工作非常容易啊，因为他们美国哈的政府的 personnel management。人事管理他们都有建档，哪个人哈这样排名，他马上就被国防部叫去任职。任职以后呢，他拥有非常丰富的实战经验，而且又有非常丰富的那个本职学能，博士专业的本职学能。哎，他想说哦，回到他的台湾哦。拥抱哈马星回到台湾，哎、欸，结果哈、哦，他哈、哦、把这个意向哈、哦、丢给哈、哦、这个台湾呐、啊，台湾说对不起，我们没有缺，啊，最后哈、哦、他现在没有缺，他在美国总是啊好了，总是要退休嘛，他就哈、哦、在十年前了，他一种半退休状态，他跑去。厦门大学，人家引荐他到厦门大学去哈、哦，做那个寒暑假的教学啊。哎，结果他跟我讲说哈、哦，咱乡亲大家去问看吧，中国哎，厦门大学在他们那边大学排行哦很前面呢，他那个科系也是很前面的，甚至我看了清华大学。在全世界大学的排行里面、啊、好多都是第一名呢、啊。北大都是第一名、啊、全世界排行第一名、啊、要修了，
雄川化学啦，因为这个王思齐博士哦，他是搞环境工程的啊，化学很强啊。啊说哦，清华大学他的化学上面的专业，哎，世界排名第一哎，啊，什么电机工程世界排名第二还怎么样？清华大学呢？啊，北京大学系哈、哦、比较偏重于文史科啦，哦啊，所以讲哦，储才禁用啊，哎，明明台湾人啦，讲台语的，伊都无才调。都来台湾，因为台湾的亏哈，让我唐凤他们这种国小毕业的哈，专业任职全部都给，全部都占走了，这个叫黄钟回去，瓦釜雷鸣。咱规个台湾哈，像这种数位发展部应该是属于哈 R&D 研究发展的单位，找一个国小毕业的，啊夭寿啊啊！所以说哈，像王思齐这种这么专业的人都没办法进来，啊，所以说哈。现在的大学是多少年了，我们台湾的大学现在我们说了民国62年了，1973年了，全台湾只有17间大学，现在全台湾170间大学了，十八，所有的工专什么东西都转成这个科技大学了，啊，像我40人，欸，大学从17间，你们喜欢上大学，好，大学从17间变成170间，十倍哦。好了，我1957四年六班，我那时候的生出来的婴儿，我们那一年的婴儿啊，差不多国在一班了，50到52万人啊。今年的婴儿出生哈，14班。哎，你那今麦少年人无要生囝，哦啊，婴儿的出生率呢，变成。我那时候52万的1/3到1/4啊，哎啊，大学哈，等于讲14万年了，啊，每一间大学，所有的大学需要哈全部入学满额的话，爱你咋办人，咱干啥14万人？哎，有的人国小毕业、国中毕业就没愿读册啊，伊也无可能去读大学啊。哎，你想看卖嘛？每年大学的需求20万人全部满额。但是今年的出生率只有14万人，只有14万人啊，有6万人没办法上大学，甚至于这些小孩子他们也不愿意上大学，上大学干什么？不是这个念头的啊。起码哦，现在还有一个现象，所以讲哈，起码私立大学啦，较早哈，较老牌的私立大学，比如文化大学、逢甲大学、哦静宜大学、哦啊还有呢文化。淡江、逢甲这些哈、哦、私校哈、哦，每年哦，我录取你，但是你没有来报到，超过2000个。文华、逢甲、静宜，哦，这个哈、哦，较老牌的私立大学哈，每年差不多有2000多个学生不来报到，我已经录取你了，你不来报到，啊，几乎哦，每间学校哈、哦，学生哈、哦。都不到5000人了，哎、欸，我含迄个黑助理唔开讲过啊，我含我好朋友啊，真侪拢做黑助理咩啊，哦，啊，伊含我开讲啊，伊讲吼，哎、欸，我们吼，因为伊是总务长，他要去评定学校吼今年招生不足会不会赔钱呐、啊，所以说吼一个正常的大学啦，吼学生要超过6000个。他才能够到达损益平衡点 ，break even point 啊，哦 ，break even point 才达到损益平衡点呢。哎，几乎每个学校、每个私立大学招生的人士都小于6000人，都差不多5000多人呐。每年的缺额有2000多人哦，没办法报到了。哎，啊，起码哈，黑主任嘛，含校长啊。黑主任每个月有领3万多块的系主任加级嘛？啊，3万多块，他说系主任哈，我好朋友做黑主任，我好朋友做人，伊讲哦，哎、欸，我私立大学做黑主任，个虽然加3万，我你3万，我好讲好用。伊讲，听你咧呼啦，哎、欸，压力很大。他哦，就把档案给我看了，他说他每天跟校长的互动。就在哈、哦，校长就一直检讨他，说你的这个班缺额3人，你要补足。他说，但是我另外那个班哈、哦，
我多了十个嘞，啊，比如说他的夜校生活多了十个的需求，满足需求额十个。他说他这个十个多出来的夜校生的夜间部的报到率，看能不能补他日间部的这三个缺额。他说不行，他一定要哦，每天校长跟系主任之间的互动，就在哈，校长给他压力，哦。你那个学生，哦，你那个学生的注册缺额3年，你要赶快补齐啦。啊，还有哦，那个学生哦，他们要来入学，也让他入学了，但是他的注册位还没有交啊。哦，啊，黑助理莫紧张啊，我说，啊，你注册位要交啊。他说，注册位哈，要5万块，啊，我身上只有3万，缺2万。黑助理讲啊，我借你呀，啊，要死我。学生跟系主任借钱2万块垫上去啊，不然哦，伊当你有好点烦了。黑主任呢，即马黑主任哈，我同学做黑主任嘛，你安尼甲我讲啊，我看我比爱讲，他每天跟校长的互动就是在讨论：第一，招收员额不足；第二，学生来报到，但是呢，注册位只交一半。啊，第三要赶快给我补足这个缺额。黑助理无法度，家己出人阿飘，招学生啊，啊，学生毕业罢了，啊，看要来上课了，啊，但是还是维持哦，学生也是跟黑助理嘛维持互动的。即嘛是安那，台湾哦的一切都在这高等教育、大学教育，一切都在商业化。好，所以大家的招生就是安尼啊，哦。校长逼黑主任报到，学生要满额，所以讲，刚才规定哦，得来送碗迎来，拜托哦，这个职业学校啦，拜托这个高职啊，哦，来参观啦，什么东西，刚才没这个没用这，啊，这黑主任是要安呐，提升他的教学品质嘛，啊，所以讲哦，一切都在商业化。我今仔我一个好朋友，我台南二中的学弟哈，马建成。马建成来催我，啊，我想哇，一堆台南来催我，我就紧紧要想要请伊食食饭的，哦，啊，伊就喊我开讲啊，伊讲吼，我就喊伊开讲，就讲吼，现在连大私立大学都已经商业化到这种程度了，啊，黑主任借钱给学生去报到，给学生哦交注册费啊，惊伊敢若3万块啦，啊，无你3万块先交，2万我帮你垫啦，安尼啦，啊，伊就讲吼，现在。不是说只有学生了、学校了，现在连商、连那个政治哈，也都是哈一种商业化。啊，伊就甲我马建成就甲我呛啊，讲哦，你看嘛呀，民主进步党哦，咱自细汉安尼，咱自哈捌事安尼甲听，结果嘞，民主进步党现在被新潮流系哦把持，你看。它只不过是一家政治经济公司而已嘛，经济公司而已啊。You
他有理想性吗？他有他有理想替咱台湾人啊啦啦啦，敢无嘛？咱台湾想要建国，想要独立建国，敢无嘛？他只不过我们现在要从什么角度，我们把它当成一种政治上的经纪公司啊，你哪边来算？哦，赚多少钱？这议员、这立法委员，来来来，注册位高三十班、五十班，来，我给你安排安啦。他只不过是一个政治经纪公司啊！啊，你台湾人在挺啥小？他已经没有理想，没有抱负。哎，我们台湾人哦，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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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抗中保台啦，不然你搬起来，那只不过是这家政治经纪公司的一种借口而已啊！啊，所以讲哦，我想说，哎，嚯，最重要。这是 professional term， 这是专业名词。现在的民进党，现在的新潮流系，它只不过一个是一个政治的经纪公司而已啦。啊，所以讲吼，起码是安尼啦。哎，我伫台下吼来做教授啦。哎，我发现吼，我有时候喜欢跟学生沟通，就让学生讲。啊，学生跟我讲说，老师啊，啊你吼上 YouTube 的时候应该要怎么样怎么样？哎，他说吼。YouTube 的收视率影响你的 income 收入，所以说哦，哎，你把电脑全部打开放你的影片，哎，让他走，让他乱，哎，我说还有这一套哦，他甚至哈，哎，他国立大，起码咱国立大学的大学生啊，第一志愿去当执政党的网军呐、啊，你要信吗？当执政党的网军呐、啊，啊，如果你干得像杨慧如这样子哈、哦，哎。还当那个主头哦，还花钱，哎、欸，他根本就哈、哦、花好时间就够了。起码国立大学的学生第一志愿，私底下大家用讲的，是第一志愿当执政党某一个官员的网军，然后呢，在上下其手之中呢，就可以像林炳书用用一个2700万、3700万那钱回来吧。你嘛唔知，哎、欸，你少年人是咩啊？摕到3700万。这哪叫咱传统的教授博士要赚3700万那为难呢？人家十几个尔，这网军的主头，啊就安尼。所以讲即摆国立大学吼，哎，大学生，大家明着一套，暗着另外一套，跟他串联门呢。我明着是怎么样，但是我是一个假博士了。大家都是明着一套，暗着一套，所以说哈，哎，我听他们讲。私底下，哎、欸，老师，我们做网金都好赚的、啊，高兴就起来就开始干，然后干完就回家就睡觉休息，而且不用到办公室，只要花好私利哦，就这样干了，哎、欸，一个月薪水哦3万5万，哎、欸，业绩好的话3万5万，然后甚至变成主头，甚至以后他变成指挥社啊的，然后呢，哎、欸，我听得目瞪口呆呢。现在的电脑课程啊，变成一种吼反教育的现象。哎、欸，你们听人家讲，听人家讲呀。哎、欸，这种网军的训练营，我今天听个，哎、欸，这是一种专业性的电脑教育的反教育现象，反教育现象。哎、欸，啊，我的先呐，你别叫国校毕业呗，唐凤国小毕业。来当数位科技发展部，这一听就是最尖端国内最尖端科技的行政部门。林北的是调岗没改，您台湾人搞拔萃配了。安娜，我乱政，武则天不敢做的事我都敢做。哦、我跟你讲，古今台外，林北想搞踹门，这话是编辑出来。你国立大学大学咧兼课，我听学生讲，我听得目瞪口呆了。网军是第一志愿，上面去上面有诶无诶康轨哦，没，网军第一志愿。所以讲即马吼，蔡英文伊伫二空食着惊啊，林北要插小林啦，啊呐，林北叫迄落中选会，林北甲做票，做个817万票，啊恁家念头诶，这个计划赶不上变化，他现在吼又要怎么干，我们不知道，哎，请注意哦。现在这一次的2022的11月26号的选举，到底要怎么做票？因为哈，哎、欸，整个台湾哈，你想看嘛，
派一个国小毕业，我为什么说他国小毕业？因为他国中肄业嘛，他没有毕业，唐凤他没有毕业，找一个全台湾学历最差的唐凤来当全台湾最具数位科技 R&D 研究发展单位的部长，啊，这不是跟你台湾人胜出未闲啦，啊，所以讲啊，甚至哦，我讲者，我有那跟咱乡亲交换一下知识啦，我几次了啦，已经几次了啦，哦，一个花莲的妈妈打电话给我，讲啊好啦，我嘛唔知咩啦，伊讲吼，我国校毕业啊，啊我认定吼，阮囝吼去读花师啊，啊他学的是吼教育心理啦，吼教育心理啦，啊伊就我以前吼花师啊，啊结果因囝伫花师读了袂歹，读了以前出人啊飘。提不到公费嘛，啊！因做尾也想办法出红阿票，互伊去美国读了博士了。啊，伊个博士是吼教育心理，啊，教育心理吼，跟他啥物人诶？跟他柯志恩、高雄市长郝酸林、柯志恩同款的学历啦。柯志恩是因为因老爸屏东的柯文虎啦，所以讲柯志恩倒来落去淡江，因为伊教育心理博士嘛。爱就去淡江吼教，啊！迄阵张建邦啦对伊真好，互伊升啊总务长啊，啥物真大啦，柯志恩啦，啊同款啦。我即个妈妈打电话，对花莲打电话来，伊讲吼，阮囝师专毕业啊，啊尾啊会读册，吼啊，就互伊去读，啊自费吼去美国摕啊迄个教育心理吼，会博士倒来，含柯志恩学历同款啦，啊结果呢？讲因妈，即个妈妈一个校长，伊讲吼，我吼国校毕业，我无啥物读册，但是吼，我看阮囝吼会读吼，我互我摕，啊结果咧，因囝吼，人讲吼，花莲某某大学，迄落心理系啊，教育心理系迄方面的吼有缺啦，爱来拼倒来啊，因老师来讲，你过来试看看，爱来对美国拼。毕业以后就紧拼倒来，太太啦、查囝啊，拢带倒来，带倒来花莲啦。啊，结果呢？在竞争的过程，原来这个缺适合他，但是呢，对不起，你没有人际关系，你不要了。你没有人际关系，人家不要你。哇，爱怎讲你啊？找不到路啦，找不到啦，因为他没有人际关系嘛。伊靠征凭实料，啊！伊妈妈咧好啊，好讲啥？即摆因囝哦，伊栽培遮尔济，啊！因囝有咧压力大，足大啦。所以讲吼，吼，伊从吼，因太太吼，人拄啊介绍吼，去某某有头路啦，但是原来是暂时的头路啦。啊！因查囝去幼稚园啦，啊！因囝吼，总关伫房间内底，长吁短叹，人生是黑白的。真正吼，读一个美国的博士，跟柯志恩是同款的学历啦。啊，规日吼，伫厝里吼，长吁短叹，出来看到伊妈妈吼，就规LP 都是吼，就甲伊妈妈骂啦。啊，你唔捌啦，你国校毕业名你唔捌啦吼。啊，伊妈妈吼，好，打电话甲我讲嘛，讲看袂安怎。我来讲啊，这种吼博士级的专业能力啊，吼，我懂啊。像数位科技发展部教育心理，搞不好还可以弄一个教育心理哈，去进去里面晃哎。所以说哈，数位科技发展部如果找到博士级的专业人力来当部长的话哈，至少哈聘用100个哈各领域的专业博士进去，全国7800个博士现在在失业中，在兼职 part time 中，这个都是可以用的。但是，这个博士哈，教育心理博士哈，他哈整天关在房间，因为人的个性不同嘛，啊，所以讲吼，因妈妈吼讲吼，张教授，你甲阮囝讲一下，咁好啦，拜托啊，你用电话，用赖电话，跟阮囝讲啊，啊，我电话都快接起来啊，我讲，这是我是要哪个解决啦，我唔是蔡英文啊，对，好，我当电话接起来，我甲伊讲啊。Thank you.
我讲吼，伊讲吼，因师范的师专的，诶，所有的同学哈，最多也干到校长，高职的校长或是高中学校的校长。我说你不要这样想，哦，你妈妈哈就欢乐你，伊也难得生到一个美国博士啦。你哈要 open your mind 啊，打开心胸，你哈，人家以为他是人生胜利组。因师专的里底多加来，因一般个多加来伊吼，读着博士啊，所以讲人家以为他是胜人生胜利组，结果呢，他整天关在房间里面长吸短叹啦。我讲你无需要呢，你去找恁遐同学，校长、高职校长哦，甚至吼，你去教英文会使啊，伊嘛通去教英文啊，哦，你去找他，人家以为你是人生胜利组。你跟他讲一下，坦白跟对方聊天之间哈，哦，互相哈说啊，我现在没有什么工作，你们这边有在？哎，他安排你去教英文，他安排你去哦，教什么东西？哎，先有一份工作，可以哈分摊家庭的负担。哎，搞不好人家你看你绩效好。就开始哈，正式安排你当正式的老师呢。啊，是讲即卖是安尼啦。我和和平伊也袂来讲讲吼，伊实在朴素啦。讲伊也想要去高中教，国立的高中教。啊，讲人的话出来，五十万，这个款哈都已经内定了。你拿五十万出来，红阿飘五十万出来，你就可以进来任职。夭寿啊！国民党的时代啦。哦，国民党时代，顶世纪国民党时代，大家话讲哦，啊，一个开五十万，啊，即马相共共款。所以讲台湾呢，司法改革转型正义，欸，公平正义。啊，恁爸做蔡英文做总统，恁爸就是假博士啦，恁爸就叫一个国校毕业的来负责哈，负责哈数位科技发展部最尖端科技的部门啦。啊呐，我人家博士哈，欸，我是假博士啊，我当了总统，你们这些真博士戏谑啦。安尼听有无？哎，咱台湾人说明，这个是民主进步党，即卖民主进步党，甚至于吼，人就讲啊，民主进步党诶新潮流系，它只不过是一个政治的经纪公司而已。跟他王建民诶，有棒球的经纪公司帮他吼排除万难吼，加入哪一队啊？他是一个政。棒球的经纪公司，但是民主进步党的新潮流系统，它只不过是一个政治的经纪公司而已啊！你不要说他想有独立建国的什么什么理想梦想，你吃卡巴啊！所以讲吼，跟咱乡亲交往知识的爱注意啊！蔡英文一官是在掏空整个国家的资源呐，钱啊，乌了了伊就绕跑啊！一个绕跑啊啊，所以说哈，他们哦，掏空整个国家啊。现在哈，哎，怀起码哈，为了要永续执政，继续掏空啊，他搞不好哈，哎，他一定呢，这次选举继续做票，把他们贪污来的一来一去哦，肯定比这次的选举啊，哦啊，所以讲哦。以上就是我和咱乡亲交换知识的，哦，黑得来一生都在说谎的女人蔡英文啊，我们从国小毕业的唐凤被蔡英文派任数位发展部，全台湾一听就是最高科技的部门，让你们知道哈，执政党是如何制造。高知识专业能力的失业率啦，啊，就是有那是要甲恁调官，要甲恁洗面的。恁爸假博士，落在了这个总统，恁爸甲恁台湾人洗面，读书无用论啦。哎，数位科技发展部，哎，多么专业，恁爸叫一个国校毕业的唐凤去，因为啊，唐凤互恁爸爽啊，安尼听有无？所以讲，咱台湾人安尼空空，一呆派独派，啊，搁咧支持蔡英文这个吼。这个武则天乱政，就第几级杀小啊？哎，恁爸张教授嘞，恁听官山，看伊咧变杀小，啊，
啊，这是我的感觉。啊，互咱乡亲交换知识，好 ，OK。Thank you very much， 谢谢。健康的脚步渐渐逼近，咱就要有信心。牺牲嘛，甘愿无怨恨，阮是做台湾魂。健康的脚步渐渐逼近，咱就要有信心。牺牲嘛，甘愿无怨恨。阮是做台湾魂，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我爱故乡美丽岛，到底有啥物错？返来故乡面对黑落，牺牲嘛有价值。台湾的青年不通徛坐落，一抱搁一抱，独立坚固永不回头，冲破黑白路。坚固的路途坎坷嘛爱行，鲜烈的牺牲不断。勇敢的台湾人，勇敢的台湾人，独立的做主人。啦啦啦，啦啦啦啦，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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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台湾青年，台湾军，到了关键的时阵，保护台湾，保护乡土，建立台湾国。台湾青年，台湾军，到了决战的时阵，保护台湾，保护乡土，建立台湾国。充满喜乐，充满喜乐，咱是海洋的故乡。先红是热情单纯，托在台湾人的心肝。台湾人同心肝，同款有命，叫阮儿孙，撇撇儿孙。代代永远地生伴，水绿是宝岛美丽山河，路途大拢会活。风来微，鸟难飞，抬头看麦，阮多开看，阮多开看，头顶头顶的阳光。是自由民主公民，武汉的地平线，有尊严，徛天天，台湾的名字，充满喜乐，充满喜乐，咱是海洋的。充满喜乐，充满喜乐，咱是海洋的光。台湾是台湾，中国是中国，台湾中国一点之光。台湾是台湾，中国是中国。